欢迎收看《台湾最前线》，我是许荣江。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原定上周六要访中会见习近平，因为一颗间谍气球飞进了美国领土，布林肯宣布暂缓访中。那中国什么时候不侦测美国，偏偏在布林肯访中前放一颗间谍气球进入美国？尽管中国宣称那是民用性质，完全是意外的状况，但谁会相信呢？美国总统拜登下令击落气球，昨天美军等气球飘到外海之后，就派 F-22战机用响尾蛇飞弹把它击落。中国就批美方反应过度还派这外交部呢向美国提出严正的交涉。但是中国亲门踏户，用间谍气球飞进美国，那不击落，难道让中国看光光吗？而且这哪是气象用呢？美国官员说，中国拥有间谍气球舰队遍布5大洲。台湾也曾出现过中国的侦察气球，那这次被美国抓到把柄，的确让美国感受到中国的威胁。布林肯宣布暂缓访问，刚好而已反而是习近平颜面尽失，想缓和美中关系紧张失败，而且中国还比较需要美国放松管制，例如限制晶片设备输中，中国的晶片业将有破产潮，制程还会落后20年。就在这个时候，竟然有特定媒体骂台湾的外交部表现像小丑，这关台湾什么事呢？然后布林肯暂缓访中，国民党又要派夏立言访中了，后天出发，预定跟国台办主任宋涛见面。传出夏立言此行赴北京有重要的政治任务，难道是跟2024有关吗？接着朱立伦还要出访日本，还有美国，怎么看？都像朱立伦想选总统那夏立言是帮朱立伦取得中共的支持吗？解放军在元宵节前夕释出统战影片他们这个干杯那喝的是金门高粱，但是呢，动不动就军演，现在改走温情路线，精神不会错乱吗？国共又在暗通款曲，朱立伦布局着力深，侯友宜还有机会吗？然后云林县的议长力挺朱立伦出战2024总统，他说侯友宜的声量是惯的，南部没有票。那郭台铭赴美度假，说人在美国心系台湾，但是老婆曾心怡却抛出豪宅系水照。郭台铭漏点玩得开心，他真的有想选总统吗？最新局势发展，今天节目中都有深入的分析。先叫来宾，首先是桃园市议员于北辰将军，中江好，大家好。好，再是资深媒体人吴国栋，中江好，大家好。好，再是资深媒体人周玉蔻，大家好。好，再是资深媒体人邱明玉，中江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王时齐，大家好。好，再是政治评论李正浩，大家好。好，我们先来关心中国的间谍气球侵入美国领空，美国军方派出 F-22战机发射飞弹，将气球击落，民众争相目睹这场实境秀。白色气球在空中小空变形，缓缓坠落，还留下长长一道飞机云。在美国国境内飘了好几天的中国间谍气球，终于被美国空军击落。We went outside and we saw the fighter jets circling around. There were about 3 or 4 of them, and then after that, we heard a bang, and the balloon was gone. 关切间谍气球的动向成了美国全民运动，社群网站上出现不少影片，记录下飞弹打下气球的实境秀，全美士气为之一振。On Wednesday, when I was briefed on the balloon, I ordered the Pentagon to shoot it down on Wednesday as soon as possible. They decided that the best time to do that was when we got over water. They successfully took it down, and I want to compliment our aviators who did it. 就等气球飞离美国本土，美国空军从朗里基地出动最先进的 F-22战机，在其他 F-15战机和加油机等支援下，就在台湾时间5号凌晨接近4点，在北卡罗来纳州和南卡之间的海岸附近，离地17公里多的高空，由 F-22发射空对空响尾蛇飞弹，命中气球。好，因为一颗间谍气球，美中关系又陷入冰点。原本呢是有望缓和的，偏偏一颗气球飞进美国。那如果布林肯呢继续跟习近平会面，恐怕会让中国窃笑，然后拜登政府会陷入火海所以拜登呢在这个前天就下令要击落所以我们就看到呢这个 F-22呢这个发射飞弹，然后将这个间谍气球把它击落。这个全球不只是美国观众了这个全球都在看这个间谍气球呢被击落的那个刹那。那其实呢这颗气球真的是牵动美中政治层面影响非常的广我们要先从问题的原点来看，就是这颗气球真的是如中国所说的是气象民用吗？那真的是意外飞进去吗？请教明玉，
真的是如此吗？有谁会相信，如果真的是气象用的，规模会这么大吗？大到3台巴士这么长嘞？确实啦，哈，正如仲江所说的哈，这个到中国到目前为止还在跳脚，还说这个是民用的无人的一个飞艇，他不承认这是间谍气球啊。但是事实上，第一个就是说，他所谓的这个商业气球的话，如果你真的是科研用、气象用的话，大概只有2公尺啦，哈，不会说像现在这个气球哦，它这个有3辆的这个巴士这么大哦，而且它下面呐，哈，还有长达27公尺哦，可搭载摄像头跟这个敏感的这种雷达的感测器。所以你可以想象，它是非常非常大，不是像我们所说的那种给龟哦，那个屁气球这样子哦，它是非常大。那再来呢，就是一般的我们所说的那种气象用的商业气球，大概它飘的高度是4万英尺。这颗的这个商业这个间谍气球，它已经飘到6万英尺的高空了哈。所以你知道，甚至有这个美国的民众看到那个气球就惊喜啊，就直接报警啊。就那个警方还跟他讲说：“你不要打给我，你不要打给我，因为6万公尺的高空哦，我们也射不下来啊，我们也无法处理了哈。”所以连美国警方都觉得是一个烫手山芋。所以你说这个是间谍气球跟商用气球，这个一比下来就知道差非常多。但是我觉得很难匪夷所思想象说一个气球搞这么久啊。事实上，它是从1月28号的时候呢，这颗的间谍气球啊，它就已经飞到了美国的领土了，飞到阿拉斯加州了哈。那当时呢，这个拜登那个时候就得到消息了，只是说拜登那时候想要秘而不宣，因为他还在跟国安团队哦。在研究说到底要怎么处理这个气球的问题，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嘛，那个气球是大到说3个巴士合起来这么的大。那如果说你把它打下来的话，哈，就算是阿拉斯加这种幅员广阔，你把它打下来，它可能有些金属的这个碎片啦。如果你打下来哈，方圆几百里以内，砸到人，对你还是有人的安全哦。那再来，他们也在研拟说这个间谍气球它的动向，所以在研拟的时候呢，这个气球刚好就就说飞到加拿大，所以美国那时候暂时松了一口气哦，就轮到加拿大。加拿大事实上他在前2天也采取了动作，他也是召见了那个中国的驻加大使哦，来抗议一阵啊哈。那事实上飞到加拿大，美国松了一口气之后，没想到呢，1月31号他又飞回来了，又飞到了这个蒙大拿州的这个上空，不得了是说。好，你说它是间谍气球，可是美国这时候敏感的神经就跳起来了。为什么？它飞到了空军基地的上空。哦，这个空军基地是美国地下洲际弹道飞弹发射井的所在地，而且也是美国非常重要的一个陆基的核武重地哦。它至少这边有150枚的核弹头，就在这个发射井这边。所以你说你飞到了蒙大拿州，它这个空军基地上面。他当然吓死了，就敏感神经整个就挑起来了嘛。你更不用讲，其实还有一个新闻跟大家稍微连结一下。事实上呢，当时中国他们想要在这个北达科他州这边有设一个玉米厂，但是离他的空军基地太近了，只有19公里，所以当时美国的这个议员是抗议的，不准他设立，觉得这个太敏感了。所以你包括这2个新闻连接起来，大家都不会觉得说这个气球是偶然飞来的啦哈。那我刚刚讲，就说事实上拜登他们其实是想要秘而不宣，这个还在。国安团队还在处理当中，没想到呢，蒙大拿州的这个媒体就率先披露了，哇，不得了了！一披露呢，然后再加上你又在这个空军基地的上面，所以呢，整个敏感神经就跳起来了。那当然，大家知道，2024呢，美国也要进行总统大选，共和党啊，让他逮到小辫子，马上就开始炮轰拜登，你软弱啊，你连一个气球啊都不敢打啊，飞进美国领土啦。是，对，因为大家知道嘛，美国领土只有两个事情他们入侵他们的这个领土，一个就是珍珠港事件，一个是911嘛，所以美国对于任何的事物。这个亲门打吼啊，踏到他们的领土是非常的敏感的，对，何况更是一颗气球。所以当时这个共和党包括待会我们会讨论庞培铺天盖地把拜登骂死了。就后来呢，拜登就是一直到这个4号的时候才下令2架 F-22要把这个气球给击落。那我们当然看到今天的新闻了这个 F-22这个飞弹一发射之后，boing就很像一个那个卫生纸就马上就这样掉落下来。但是它掉落到大西洋的时候，今天最新的消息是。他们立刻派出海军就派出搜索队，然后去捡它的这个残骸碎片，要来比对一下到底它里面有没有收集到什么样子的机密那所以说你到中国到现在还在跳脚，就是说，哎呀，我们这个是一个间谍气球，但是怎么可能？中国今天的美国的路透社今天透过五角大厦，他也说啦。
他说，你说这个中国的这个气球是说，不小心受风吹飘到美国的领土，但事实上它是西风，可是你现在还是像美国这个美国的这个像东漂移啊，所以看起来你这个是还是有点动力隐形，你还是可以按照你想要掌控的地方来飘的部分，所以他拖到现在你才把它射下来，我觉得美国的舆论已经快炸锅了。是的确，来正好从刚刚明玉所这个秀出这张图就可以看出，这个气球哪是如中共所说的意外飞进去啊？这飞得也太准了吧！飞到的都是美国非常敏感的军事基地上空，那再来就那个规模来讲，那是气象用吗？那个3台巴士长的这个这个规模当中，到底可以放哪些侦测的物品嘞？对，没有错。所以对拜登来说，这个时候不处理也不行，而且处理一定要最高规格的处理。比如说，如果你派不管是武装直升机或是机炮打了半天没打下来，那就很难看了，因为这件事已经变成美中的面子之争嘛。对，这个气球状况是这样子。其实拜登在2月1号的时候，拜登就下令了要把这个气球打下来。可把气球打下来的时候，他担心在美国上空去打，可能会有不可避免的危害。比如不用讲最简单嘛，气球飘下来盖到一台高速公路上的车子。这件事情敏感度就很高咯，或者气球飘下来砸到人，这件事情敏感度也很高。他们也一直等，等到2月4号在卡罗来纳州的海岸的时候，才决定在这个时候去打。而且呢，你知道吗？这个刚刚我们聊天的时候，于将军戏称是世界最大实境秀。事实上是这样，因为美国知道我面子已经丢了嘛，那我最后的 ending 我就要做好做满，我要把所有战事全部做出来。你可以知道美国出动多少？2架 F-22。1架E3的空中预警机，1架 KC-135的空中加油机，还有多架的 F-15在周遭警戒。而且后来我们就知道，为了打这个气球，对不对？用 AIM-9S 的响尾蛇飞弹去打这个响尾蛇飞弹因为呢它是追踪飞机的，所以他们 in case 他们万一什么事，万一没有打到气球，响尾蛇飞弹自己跑去找其他飞机打怎么办？就危险。所以下令周遭3个机场不准起飞。连机场都关闭。它有点类似我们雄风飞弹，不小心误触，它要去找渔船去打。响尾蛇飞弹也会嘛，它自己去找飞机打。那你如果没打到气球的话，那如果把一个民航机打下来，那真的挫赛。所以要求大家不准全部起。全部空中进，还真的不简单，不能等闲视之，不能等闲视之啊！然后全部禁飞。好，在那天的下午2点39分的时候呢，先由1架 F-22在旁边巡航，确定空域净空之后呢，另外1架 F-22发到 AIM-9S 一起把它打下来。这一发飞弹就是我们现在看到那一发飞弹，大家不要忘记，一发 AIM-9S 38万美金一发，大概1100万台币左右，2000万。然后呢？F-22每小时飞行成本是5万美金，大概是台币150万。F-15飞行成本大概是2万美金，其他预警机、加油机每小时飞行成本大概是15000美金。所以简单讲，美国花了好几千万把这个打下来。那大家会说，那是大炮打小鸟吗？其实有人分析因为中共说反应过度，是这样子吗？没有，一部分是政治上反应过度，一部分说那我们武器一定要用到这么好吗？飞机上面我们有机炮，我们用机炮去打行不行？我先跟他讲，因为它是3辆巴士这么大，所以10几公尺长的气球，其实一个机炮大概那么长，你就要20发、30发把这个气球打穿了。它跟我们那种一般的这种什么游乐园气球不一样，游乐园气球戳一下就爆，对不对？可是像这种热气球打穿之后，它只会慢慢泄气。你懂我意思？所以机枪打了没有用，它继续飘在那里，它在飘10几公里，很难看嘛。美国打打了10几发，然后来让它慢慢飘，让它飘10几公里，又飘回内陆怎么办？所以他们其实透过各种去想定，最后用 AIM-9S 响尾蛇飞弹去打是最好。那事实上就成了我们看到嘛，一发毙命嘛，对不对？所以这些事情也确实有让拜登扳回了一些面子啊。对，那很多人就会问，有必要这么小题大做吗？我跟大家讲，在美国现在整个氛围真的有必要小题大做。应该回过头来说，为什么在美国跟中国要互动的这么敏感时刻，有这个气球飞过去，对不对？这大家都想不通。华盛顿邮报说，内部有人挑战习，借此破坏布林肯出访。我的翻译是，有人不希望布林肯反中，而这个不希望布林肯反中的人包含2种人，一种是中国内部的反习势力，另外一个是美国内部的共和党人。什么意思呢？内部压力。这个东西呢，站在习近平的角度，布林肯反中，现在几乎所有预言就是我要释出善意，美中关系要融冰，
中国要重新融入社会，变成习近平要从一个极端的皇帝变成一个正常的领导人，这是一个讯号。在气球发生之前，所有人都这样分析。可问题是中国内部一直有反习势力，中国内部一直有人要出糗，让习近平出糗。所以你仔细看这个气球，对于中国内部的反习势力来，他没办法操控中国解放军的飞机飞到美国本土，可找个科研公司弄颗气球过去，轻轻松松。你看中国到现在都说这是属于民间研究机构，对不对？有说出是哪个民间研究机构吗？没有，没有怎么来怎么去都不知道。中国没有民用的，就是中国用。对啊，就是中共在用。如果真的有民用，就有民用的机关出来背锅了吗？中国这个时候就说是他然后他说拍谁的，没有嘛。所以这个气球是来无影去无踪，你从哪里来？搞不好中国解放军的成风都没办法掌握嘛。它就是一个被造出来破坏美国跟中国关系的东西嘛。对，好，那站在美国里面的共和党的角度，大家都知道共和党跟民主党共同目标是反中，可是共和党并不乐见反中这个所谓的最大的这个旗帜给民主党拿走所以你看明年年初台湾要选举，对不对？明年年底谁要选举？美国要选举。所以你看这个气球一来到美国境内的时候，谁先发动？共和党的参众议员先说拜登懦弱，拜登无能，拜登把它打下来，所以逼着拜登要去打下来。因为老实讲，这种情况其实如果对照在台湾，也一样会发生，一样会发生，一样会发生。对，所以你看中国内部的反习派，他是巧妙抓住美国内部共和党反中的情绪，来逼迫拜登动用武力把这气球打下来。可问题是，这气球一打下来的时候，中国没有脸再去接待布林肯了。你说就把两个的火车对撞。习近平其实是颜面尽失了，因为其实他也希望美中气氛能够缓和。可是你气球过了，拜登颜面尽失，我只能打下来。那拜登打下来的时候，习近平也颜面尽失，你不可能再欢迎布林肯。所以《华盛顿邮报》标题最好：内部挑战习，借此破坏布林肯出访。这东西其实就是一个习近平至今在中国内部还有鞭长莫及之处的明证。对，一颗气球啦，真的是让美中互相角力。当然，现在呢，也许中国是比较需要美国去缓和气氛，但偏偏一颗气球坏了习近平的大事。但是这颗气球真有那么单纯吗？现在中国打死不认啊，于将军，我们说一个27公尺长这么大的一个规模，只是一个民用吗？一个气象用侦测用吗？但问题是它的路径怎么这么准呢？我觉得这是我最好奇的地方嘛，为什么可以飘到加拿大，又飘到美国，然后偏偏都是往那个美国最敏感的军事设施去呢？然后现在中国这样的说法，然后呢，美国去把它击落，这是反应过度吗？同时我们也注意到这些所谓的残骸掉下来，美国真的要去调查了。你这个这么大规模的，只是一个所谓的气象吗？还是内部有非常严密的一种监视设备在里头嘞？这当然，中国的发言人说这反应过度啊。那今天如果是美国的这么大一颗气球在北京天安门上面飞，他要不要击落？他也跳脚，一样的道理嘛。这不飞到你家去，你觉得是没什么关系啊？就个气球，不是赏月，不是中秋节赏月，那不是。其实这种航空器在中国它本身它的这个航空飞行器的管制写得非常明白，任何飞行器具，不管民用军用，要升空必须经过中国当局航空当局的核定。所以你这么大一颗25公尺直径以上的3台卡车飞到天上。你说你不知道，你说你不晓得，你说你是乱飞，意外飞进去，没有意外。这么大一个飞行器在天上飞，而且不是飞在你中国本土，飞到美国人家家去了，你会是意外？对，这个意外也太巧了吧？所以，而且你说这种民用的人来做这个事情，这更不可能。这件事情，它气球在天上飞，它下面一定有接收单位。你不是中国的接收，就是在海测船的接收，或者空测船的接收。对，它的海面上、陆地上一定有接收单位，不然它的讯号到哪里去？传到卫星吗？那既然卫星这么行，我何必派空飘气球呢？何必派这个间谍气球？它卫星直接在上空侦测就好了。因为卫星因为它的高度太高，它如果抓到溪谷或者有转折的地方，卫星拍不到。即使你的解析度再高说北斗卫星解析度好像到达1公尺以内了。可是你因为角度的偏差，你就看不到啊。它如果设在溪谷的转角里面，你怎么看就是看不到，怎么办？气球，就是靠气球。因为第一个，气球它的空飘的高度比卫星低得多。第二个，大家千万不要认为说这个气球是没什么了不起，它跟以前我们在金门马祖放的那个星战喊话气球的不一样。那个气球是我们灌氢气进去，然后让它上升，而且还要风向要对，
风向是向大陆方向吹，吹了放上去之后呢，它飞到高空以后，它的内外压失衡，嘣爆炸，东西掉下来，里面可能是传单啊，可能是一些我们台湾的一些刮胡刀啦，或者是什么罐头，都这样掉下来，让老百姓去捡拾，上面写的三民主义统一中国，那不一样。它这个它的外皮是聚乙烯做的，聚乙烯有什么功能呢？就是我们一般的气球用个针这样的一刺，嘣就爆了。对，聚乙烯不是，你刺过去它就是一个洞。哦，它一个洞，它会聚合，是它打破一个洞之后，它会聚合。所以刚才郑浩讲，为什么不用机炮去打？机炮打过去是这个洞啊，它不会爆啊，这种气球不会爆，所以它在空中这样裂解，这是什么？因为是飞弹，因为是响尾蛇飞弹，响尾蛇飞弹它后面有尾火，有尾翼，它进去是旋转的，它把它扯开，爆炸了。对，它把它扯，没有爆，这个响尾蛇弹没有爆。它不会用会爆炸的飞弹去，它就是用飞弹飞行瞬间的扭转，把整个气球，它是被扯破的，它是被扯破，它没有爆。如果这个响尾蛇飞弹会爆的话，就麻烦了，那真的会去追热源啊，会去追自己的飞机。对，所以它是用扭转把它扯坏的。所以这个为什么用 AIM-9X？ 因为 X 这个有红外线追踪，有红外线导引，那这次设计很明确，就是用红外线导引射穿的。所以要打这气球还真的是要技术哈，这还经过推算，就这一定经过空中的这些专家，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弹种，要用什么样的弹头，要用什么样的导引，这都不一样。因为你如果用红外线追踪，那就灾难了，那就是射出去之后，万一气球很薄嘛，贯穿以后它没有爆啊，它没有爆怎么办？它会回头追热源，有可能一弹走了。对，会追热源，它会追热源。那你旁边在观测侦察的飞机就危险了。所以它是用红外线导引，而不是用红外线追踪。所以说这次的这个气球不简单不简单。然后他现在就说嘛，还有第3颗往拉丁美洲那边飞过去了。据说5大洲都有。5大洲都有。对，中共的这个空侦气球还有这个间谍气球，5大洲都有。它就是补足北斗卫星系统的不足。就是北斗卫星系统它抓不到地面的东西，被遮蔽到了，怎么办？放气球。那这哪是民用啊？它根本在侦测全世界。中国哪有民用啊？中国所有东西都是中共的，都是解放军的，都是习近平的。中国的所有东西都是国家的，所以这个气球绝对跟这个整个间谍卫星的之间的关系有非常明确的，它要补它不足。那另外，它是不是也飞过来台湾过？你说台湾也有发现过？一定飞过来过，一定飞过来过。它从大陆放的这个气球起来，它一定要，它如果要向美国飞，横越太平洋不容易啦。它是从台湾上升升空之后走这个阿拉斯加那边上去。因为空飘气球或者间谍气球要横越太平洋不容易，因为洋流太那个。那它是不是有动力也可以有控制方向啊？它没有动力，它可以上升下降。它这个气球上升到平流层，然后利用地球自转，转到定位它下降。它可以控制它上升与下降。那怎么可以这么厉害？都刚好飞到美国的敏感的军事设施附近。那就是它在放气球的定位定点，就是按照地球自转的功能。我飞到平流层，然后转到什么程度，它降下来，刚好到美国。它是用这种方式。所以说这不是一个简单的玩具啊。这是一个间谍气球。它下来以后，现在为什么中国那么跳脚？那里面有什么？里面有发报器，里面有中继站。里面有高解析度的摄影机，里面还有传输机，它还可以当成什么？当成我们卫星死角、地下通信死角的转中继站。所以它里面太多资料了。它掉下来之后，如果被现在美国去收集，那就是证据了。对，我把它解析掉，你拍我这个干什么？你到我的蒙大拿州空军基地，你拍我这个干什么？没有，我不小心拍，再不小心，美国的那个飞弹发射井上面做多少伪装，而且还有反红外线装置，你就算拿东西去拍，还不见得拍得到。如果给你拍到了，你就是间谍啊。那间谍就是一种非常明确的侵略行为。所以中国会跳脚啊。我只是想看看你有没有要跟你开战。可是如果说你这个间谍气球内部所拍摄到是美国的军事机密，甚至是它的义勇军或是标准型的这个警射发射飞弹的发射口，这不得了这等同宣战这个军事间谍行为侦测到我的机敏性的军事装备，这等同宣战。那你中国还要跟世界号称说没有，我是爱好和平，我是怀柔政策，那就不是小题大做了，也不是美国什么反应过度啊。中国还说什么违反国际惯例说你要打下来还要预告国际惯例。那只要他说的才叫惯例，别人说不叫惯例。气球飞到人家家去，拍人家家的军事设施，拍人家的机敏物资，人家把你打下来刚好而已啊。你还是违反惯例，那你去拍人家是不是违反惯例？你的气球这么大，直径25公尺，飞到人家本土，飞到人家空军基地上方，
这是不是违反国际惯例？这不是违反国际惯例，这是侵略啊！对，这就是侵略。对，按照美国的定义，这就是侵略。你的间谍气球飞到我的空军基地上空，危害到我的本土，这就是侵略。所以打下来，美国打绝对有理嘛，非要打，非打不可。而且呢，我觉得这次拜登很多人说拜登很软弱，我觉得拜登很狡猾。拜登这次拍的这一次这个影片我为什么说是史上最大实境秀？我们以前在汉光演习的时候，我们最怕一件事，就是我们要用3.0机炮射击前方的靶机，或者是射击前方的汽油桶，打过去之后它不会爆啊。所以我们司仪都要讲说精准命中，命中没爆，你打中了没有不知道。所以说这次拜登所做的做法是什么？打了他立刻砰解体摔下来，标准命中，不用司仪，不用讲解，老百姓自己解读。对，第一个展现了美军的空中武力。我即使对一个气球，我都可以有效的管制，而且把画面能够传输到全国全世界的民众，他看到了。第二个呢，我平常还要设一个假想敌啊，我一个假想敌升上来我才要打，这是不用假想敌啊，这是中国的中国共产党解放军所属的间谍气球飞到我家来了，我把它击落，这是一种士气民心的提升，这跟我们演习状况一样。演习为什么要打靶机？为什么要打靶？就是要让民众知道我们的武力有多么强。那这一次呢，不用假想敌，不用靶，就是中国的间谍气球，我立刻打下来，全世界看到。然后中国为什么跳脚？颜面无光嘛。你说这是一个民用的，你说这是一个普通气象侦测的，气象侦测要用到25公尺啊！你要看什么？看太阳啊，还是看什么？对不对？不可能嘛！这就是一个间谍气球，就是不合理嘛。就是中国的解释规模这么大，只是单纯的气象，不合理，完全不可能。气象气球不需要飞到平流层啊！你飞到平流层，你要什么大气的问题？你就是在平流层以下，你怎么飞到平流层以上？而且还可以降回来。最主要它可以降回来，它可以控制它的升与降。这就不是一般的气象气球，这就是标准的间谍行为。所以对美国来讲是侵略。不打下来，拜登才丢脸。是，的确，实行。那我们看中国还跟美国进行什么外交交涉、严正交涉？哇，还这么的凶啊！你这个气球间谍气球飞进美国，你道歉都应该是来不及了，还要竟然跟人家交涉，然后表达强烈不满。我觉得对中国来说，他现在有点尴尬，因为他不能，因为他必须咬定说这个就是民用的，这个就是这个气象的研究，他没有办法在这个更多一点的表示。但是一般来说，美国也认为说中国的这种抗议它强度不会再升高了，因为他自知理亏，他知道自己你怎么可能嘛？然后如果是摆明了是这个民用气象的话，诸多的迹象都显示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美国认为说，你中国其实在此阶段你没有办法再升高跟美国之间的那个强烈那个。更何况，因为现阶段你看这个习近平他的第3任，某种程度战狼式的外交，他其实有做程度上的修正，因为中国的经济下行，而习近平为了要稳固自己的第3任的这个权力的稳固性，所以你看看他其实有一些程度上面的不同。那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他急着希望可以跟美国之间，因为美国给他卡脖子卡得他都喘不过气来，他当然希望说那跟美国之间的那个关系不要再持续的往上升。那所以在这个时候被爆出这件事情上面，然后美国把他给击落，对中国来说其实是尴尬到要死，他没有办法。我一方面又期待跟美国降低那个紧张的关系，然后一方面又骂，一直骂说你这个不可以把我们的气球打破。也就是说，他顶多只会做到现在为止了。倒是在这个对中国对习近平是极度丢脸的事，极度丢脸。然后所以很多分析家就说，到底是习近平到底知不知道这件事，还是说中国现在内部的整体气氛说你只要提到美国，哇，就整个人失心疯，说哇有美国，然后所以我们就要强力的对抗。可是看起来这不太像习近平最近的一些做法。那所以一般来判断说，的确内部可能有一些不希望习近平的第3任一开始就做得稳当当的，哇，然后呢跟美国之间如果又降低了紧张的关系的话，那对于习近平来说是大利多啊。好，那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在此时爆出来，其实某种程度是对于习近平的一些反噬啦，就是让他知道说，其实你得要当心点，内部还是有非常多不满的这些情绪，然后伺机而动，然后现在是透过这个
气球的事情，然后你如果做的不稳的话，下一次不知道会是什么样的事情，也让他如坐针毡啦，屁股并不是坐的这么的牢。倒是在气球事件当中呢，其实有一件台湾的反应这件事情，其实也引起非常多这个网友们的讨论。也就是说，外交部其实蛮厉害的，也就是说他在台湾我们的外交部，他在回应当中其中夹了一段话，这一段话呢，他写着。这种违反国际法、侵犯他国领空及主权的行径，不见容于文明国际社会。也就是说，台湾很聪明的把自己跟美国连在一起，让美国知道说这个就叫做侵犯领空，而台湾每天都在面对这样子的势力。台湾的 ADIZ 对，我们的 ADIZ 一天到晚，然后这个中线一天到晚就会被他们这样子探来探去的。也就是说，更紧密的透过这个气球事件，加深了美中之间的心中的不满与隔阂，也加深了美国跟台湾之间同样处境的一种深化连结。那所以很多人要讨论，外交部这个新闻稿写的还不错，但是。联合报就发飙了，联合报就开始大骂外交部，这个反应呢，简直就是这样噼里啪啦骂了一大顿。但是其实现在看起来，在全世界的整个气氛当中，也的确因为中国的荒诞行径，到处譬如说像日本，日本也传出消息说，3年前其实在日本上空也看到一个大气球，对，3年前就有这个气球，然后当时大家还想说，那个到底是什么东西，还以为说会不会是这个。外星人啊，等等的。然后现在看到美国把这个气球给打下来，日本很多民众说原来如此。也就是说，中国的威胁其实到处啦，拉丁美洲啦、美国啦、日本啦，然后以及台湾。大家都在面对中国这样子野蛮的行为的时候，其实也都更加深了台湾跟这些国家的深化联系。对，的确，正好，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中国的这种间谍气球，看行之有年，而且是遍布全球，到处都去给人家这个征收。那现在所了解到，我们刚刚知道，我们就说，中国的这种间谍气球看起来这个科技能力好像也不弱。但如果我们去对照美国，他们是不是也有类似的那种状况？但是看起来是规模更大，然后呢是更高科技吗？我们怎么样去做一个比较？对，先给大家看一下中国这个间谍气球，这个间谍气球是中国间谍气球，是被拍到的画面，这是更近的画面。对，这是更近的话，其实我先跟大家讲，当然我们有些时候我们会笑说这个间谍气球没有什么用，很多人讲说没什么用，可实际上其实在这个此时此刻还是有一些用哦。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一般来说，我们用间谍卫星来照，间谍卫星来照的话，如果你是用照相的话，假设有云层、乌云，天气不好，其实照不到，遮住。另外一个叫做合成孔径雷达，它可以发出微波讯号，穿透云层打回去，可那个成像只能是黑白，只能是黑白3D。可你如果要看到这个高清无码彩色，有时候这个低空的直接去拍，是真的是非常非常。它原因就是说它高度可以降嘛，对不对？可以升降。对，而且它不用到大气层以外嘛，所以它等于在大气层以内。如果有云层，它就下降。对，降到云层底下，然后它可以拍到这个高清无码的照片，所以其实某种程度上还是蛮好用的。可是问题是美国这个就厉害了，我们 P791美国的这个气球的这个所谓的征兆，你看到它的外形，我们就是电墙右边这，它其实就是个飞机，飞艇，它原则上就是飞，它没有什么像中国讲什么失去控制啊，风太大控制不了的，因为它本身就是飞机，然后它里面还会有类似的喷嘴，那至于下面的4个呢，其实就是去控制方向还有高度的这个喷嘴，所以其实美国的科技含量是真的是蛮好的，那这个东西也是美国在用的。那这个间谍气球为什么对美国来说这么敏感？就是其实刚讲拜登一开始要装死，可你后来飞到人家核弹头的上面，你怎么装死？就是你没有办法嘛。那怎么那么巧？就刚好飞到美国的核弹头上面，所以回过头来刚刚讲，就是有一股力量要让这件事情变康嘛，要让这件事情闹大嘛。那这件事情只要一闹大的话，就没办法善了，没办法善了，美中就再次火车对撞嘛。所以我先这样讲，我不认为这个气球是现在中国解放军的征兆主力。当然，我刚刚讲的卫星，你说这算低阶的吗？中国还有更厉害的武器，很低阶。因为呢，当然我们说一般来说卫星这是不 OK， 对不对？那个卫星有分嘛，拍照有云层拍不到，合成孔径雷达云层拍到，但是黑白成像。那可是再怎么样，
中国也可以用类似的侦察机来去代替类似的任务啊，就没有嘛。所以这个东西因为太低阶，可是在这个时候去被放到美国上空，我觉得就像一个一定要让世界媒体发现的一个侦察间谍的武器，来让美国去做过度反应，让美国跟中国合作来破局啊。是好，因为一颗气球真的是让这个美中间原本预定好的，可能让外界觉得美中关系可以缓和，那看起来是完全破坏了。寇姐，所以习近平灰头土脸吗？就是习近平有点赔了夫人又折兵啊。那折兵是折在台湾他的内应的协力者也那个赤裸裸的透露自己的这个真面目啊，还有这个深蓝的媒体痛骂说这叫烟火秀，然后还说那个外交部像小丑，所以意思说台湾不懂这些大国博弈外交啦，所以你只会跟着在美国后面在那边骂，所以你就像小丑一样。那但是问题是他自己又变成小丑中的小丑嘛，就是很奇怪这个角色，看起来是中国的媒体还没有台湾的媒体这么生气耶，这一点我觉得也是他们的损失，因为这件事情的这个真实的面貌是，它完全都是美国的民间先给他这个把照片给公布啊。今天推特上有一个这个摄影高手，他就公布了他那一天拍到那个影片，然后他还在那边一直讲说，这个很大，但它不是月亮，而且他还把月亮拍一下，然后再拍出来。后来就那个拜登的政府呢，跟这个五角大厦国防部就在要这个把它打下来之前，其实就已经有前奏了，就是在这个南卡罗来纳州的附近的这些机场都净空嘛。那时候我就开始 CNN 就好兴奋 ，CNN 平白48小时在那边现场联播讲一个这个气球，讲了这个3天3夜耶，真是赚到了。然后各族人马都来了，后来我自己看了也觉得好兴奋啊。然后到礼拜天的大清早4、5点钟，说出人说，哎呦，把它打下来了。那对这件事是美国媒体的这个报道重点，美体根本就是天上掉下来一个大的这个礼物。那这个礼物的结果是什么？最好笑的是，以后的国家会不会竞相要打他的气球啊？加拿大的推特的一位那个这个发文者，他就这样，他就公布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气球，上面有习近平的脸，说加拿大也发现了，以后全部西方国家都要准备发现了这个气球就把它干掉嘛。之前其他国家发现太客气了。对，所以我告诉你，这个民主联盟国家，你必须还是看这个民主国家出手。我觉得我们不只是外交部的发言说我们是一个文明国家，第二就是美国已经说了，你上了我的领空气球，我给你用响尾蛇这个飞弹给炸掉，以后你在台湾乱搞。如果你真的乱搞，而且没事还想去跟那个日本韩国跟美国来作对的话，那我会不会把你打下来？人家美国是精精准准的计算，他没有那个非常民粹的语言啊，他确实是计算到要打到深海里，打到深海里他还比较容易捞获他的这个碎片，然后把它重组。第二，他不要伤害到民间嘛，对不对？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中国不只是灰头土脸，他根本没有办法说服他自己人。他一开始说是气象这个气球，结果发现这个是气象气球的10倍大，对不对？那就说不过去了。后来呢，他被打下来之后，他又说这个是民用的无人飞艇，又不是气球了，变飞艇。那民用公司是哪一家民用公司？你们公开出来报告一下吧，给我们一个名单吧，也没有。然后最后居然今天没面子，还说我们林肯那不林肯，你们美国国务卿，我们也没说他要来访问，这是什么意思啊？这些总共的这个逼迫拜登这个的手段，跟他的外交，还有他们整个大国的那种处理一件涉外事件，把这个一个独裁民主这个的对抗者的独裁的内涵给逼迫出来了。我觉得这一点连台湾都可以学到。换句话讲，美国是民主国家的领导国，他这个帮助乌克兰去对抗这个俄罗斯，然后北约国家都一起这个响应，而且都团结联盟在一起。那这个虽然是一颗气球，可是这个气球姿势体大，这个气球就是案例。这个案例之后呢，你中共其实中共这个政权它基本上就是欺软怕恶嘛。
当你软化的时候，其实它就像我们上次金门那个无人机，不是一直被它糟蹋吗？还耻笑我们嘛？那后来不是我们也有反制措施之后，它才比较强硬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点，这个个案是非常值得研究的。然后这个个案的结果所显示出来的。中国方面的那个措手不及的那个回应方式，有点不太像一个他能够掌控大局、大内宣的一个共产党之外呢，到底是不是真的是反袭的人？如果是真的反袭的人，一个民用飞艇就把你中国的政权给搞得现在这个灰头土脸到全世界都嘲笑的话，那习近平够脆弱啊。所以这一点当然因为美国方面也有这样的说法，那这样子就可以反袭的话，那我觉得未来的发展还蛮值得我们来观察的。好，一颗中国的间谍气球让习近平灰头土脸。那现在呢，全世界都在关注。那美国前国务卿庞佩奥他就推文，他就弄了一张图片，就是这个维尼熊弄着一个气球然后呢，不晓得是掉到这个地下还怎么样那当然是酸度爆表，连中国网友都笑来，明玉，我们看到，因为一个气球真的是让美中关系又荡到谷点了那现在中国要如何善后呢？又去跟美国所谓的进行了严正的外交的这种严正的这种关切跟交涉，问题是有办法扳回颜面吗？现在看起来中国动作很多啦，演戏要演全套所以最新的消息是，包括他们的气象局长庄国泰遭到免职被免职中国的气象局局长那看起来你是要找戴罪羔羊就对了，对，因为你的气球没有管理好，没有控制好，导致中美关系紧张。他这个处罚意思说真的是气象用的，对。所以所以我说演戏要演全套嘛，就找一个戴罪羔羊。中国气象局局长因为这件事情被免职了所以看起来他就是要强调说这个就是这个科研用的气象气球了那回过头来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来看庞佩他这个图最近引发很大的一个热议第一个这个是维尼熊你看一个维尼熊带着一个这个气球，但是大家会觉得美中不足的是这个气球应该是红色啦如果搞成红色的话这更贴切那甚至还有这个。我网友做的这个图也蛮贴切的，一个这个气球挂着一个维尼熊那甚至他还拿这个望远镜来偷窥其实这个大家就会会心一笑，就知道说你中国在搞什么把戏。即便你把你的中国气象局局长给免职但是大家会觉得这个就是一个间谍气球了好，那回过头来就是说这个中国他们像我觉得很多网友也会一些穿凿附会也蛮有趣的，不要忘记昨天是元宵节元宵节有一个禁忌就是说不能把衣服给弄破你弄破的话你可能会破财运，所以有些网友就开始穿凿附会，就说那这个中国的气球被打下来被破掉了，那是不是未来中国的国运会走衰那就是如果中国国运未来真的不好的话，会不会让大家记得就是说你这个这个要切记就是不要用这个气球去当人家这个去窥探人家的这个隐私，被打下来你的国运就开始走衰但是我就觉得说。大家一片就在谴责也好，或者是说你唱衰中国也好，反倒我们自己的媒体在唱衰自己人这个我真的就不能理解。就像刚刚如大家所说的我们的这个最大的这个报纸今天讲说，美国用飞弹打中国气球只是烟火秀好，但你嘲笑美国就算了，还说台湾的外交部表现像小丑，我不理解啦当然很多的这个朋友就说还好这个是付费看的你付费，所以让大家不要花钱再点进去，不然你这个免费看的话，可能更多人被他洗脑了我不理解，就是说我们台湾外交部的表现为什么会像小丑？我们自己也被亲门踏户我们是最感同身受的他们不止军舰、军机一直这个跨领域一直在绕台，那你看。人家光是一个间谍气球跑到美国的领空，人家就可以用 F-22把它打下来，而且真的是大阵仗，是严阵以待而且美国是群情激愤拜登如果不打下来的话，代志大条，还被他们的这个议员骂说你是软弱什么的无能这样。那你要想看他们的这个飞机、战机一天来几台有60-70台的耶，对不对？而且都已经这个已经跨领空了。那我觉得说我们当然我们是感同身受的，所以我们当然抗议，我们是最有道理的所以我觉得你的媒体竟然还是嘲笑自己的外交部，我就不能理解，莫名其妙就是说美中之间的博弈竟然骂到台湾来，是你竟然不
你既然不就是说炮口对外，你还是嘲笑自己人，我就不知道这个媒体的居心何在了哈。那我当然要强调是说，我觉得中国哈这一次他是有点打错算盘了。他们当时打的算盘是说，因为这个间谍气球呢，第一个造价低哦，它譬如说你比上那个间谍卫星啦，或是无人机啦，他会觉得说它这个造价比较低啦哈。再加上说你打下来哇马博雷基啊，反正你这个飞机上又没有人嘛哈，那造价又比较低。再来它又可以量产。现在不要忘记哦，它除了这个间谍气球之外，另外在哥斯达黎加也有第2颗，那现在传说又有第3颗都要来了。所以看起来它要不断的一直在尝试这件事情。所以它可以量产之外，它滞空时间又很长。所以中国它当时打的如意算盘，说我用这种最低廉、最低价，而且是最低阶的间谍气球，我开始做金门大户，在测试你美国的一个底线。可是为什么我说他这次打错如意算盘了？因为不要忘记，现在中美贸易大战哦还在持续当中哦。原本呢，在川普去年年底的时候呢，有3700亿哦，美国对中的课税要课3700亿的美元的关税哦，就是我们所谓的301条款。它有352项的产品，在拜登政府上任之后，就还是持续的宣布说，它301条款要持续的继续往下延，再延9个月。所以我说，本来是这次布林肯如果去中国的话他们也许可以针对这个3700亿的关税他可以做好好的一个协商就是说迈阿密啦，我352项的产品，中国可以叫美国说，你有些可以放缓一下，是不要这么严格禁止。对，而且大家知道，中国最近的经济成长率已经负成长了嘛，对不对？他们连这个 GDP 要保2保3都非常的困难。好，那外商也这个持续的一个逃跑当中，所以他们当然希望借由中国的希望借由布林肯访中，他们可以针对美国的经济、中美贸易的这个经济可以再度谈判。结果你看，一个气球，你搞到布林肯现在宣布无限期延后，那你未来的这个你美中的这个贸易的关税，你对于这些叫苦连天的企业，你要怎么交代？所以我认为说他这次是打错如意算盘。是的确，现在呢是谁比较这个需要美国呢？于将军，中国的各方面经济是下行的，再来晶片也被这个美国给围堵所以看起来是中国需要美国，结果因为一颗气球给坏了大事。那特别我们也注意到这种这个所谓的这个气球了如果台湾碰到了，那这也是不是一个绝佳的案例？你真的把它，因为已经亲门踏户了，打下来，其实反而对我们的执政当局、我们的民心士气是可以提升的。我觉得在军事行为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准绳，就是案例。在美国面对敌军的时候怎么做，韩国面对敌军怎么做，日本面对敌军怎么做，只要有一个案例，这就变成一个惯例，会从案例变惯例。是，所以说今天间谍气球在美国高空被击落，如果有一天出现在台湾的上空，你击落它就不叫挑衅，因为美国已经做过了嘛。对，美国已经做过示范了。对，美国已经做过了。对，所以如果中国的这个间谍气球出现在我们台湾的上空，那当然要击落，因为不击落邱国正还要混吗？对，不击落蔡英文还要混吗？对，他是当然要击落。对，因为像拜登，如果你不打下来，他会被国内骂的臭头，骂的半死。这个就变成一个标准的准则，美国就击落了嘛。对，击落了，那你中国如果说你那不是间谍气球，你以后你要通过上空，请按规定来申请。对，那表示就是嘛。那其实大家在想说，这段期间中国越来越碰风，越来越大，自称强国啊，所以中国每次讲我要崛起啊。我这个要超英赶美，那可是真的中国真的有这么厉害吗？我军事姑且不谈了，军事谁强谁弱，我觉得不用我讲，大家知道美国强过中国至少15到20年以上的这个先进科技。那么中国在于一般的经济跟人民生活还有市场需求上，需不需要美国？它当然需要。中国当时为什么会在这么迅速的短短的10几年之内突然间崛起？要不是美国误判情势，认为说中国有广大的市场，我投以大部分的资金，让你富有起来，让你人民不再缺钱缺粮，那么中国就可以转化为民主体制。他是希望用这种方式，谁知道这个领导人习近平食古不化，有了钱之后，他不是想让人民过得更好，有了钱以后，他是希望让自己变得更强，让自己侵略人家的力量变得更大。所以美国完全醒过来了。所以当美国要把资金撤出、科技撤出，甚至晶片相关的技术全部封锁它的时候，你说中国不怕吗？有啦，习近平不怕。他不怕的原因不是因为他强大，习近平不怕，因为是他蠢。他真的蠢，他不知道原来我需要美国，他真的被他身边的那一些那些所谓的我讲嘛，那些佞臣啊，那些佞臣讲了我们很大，老大强，你不用怕美国，美国是纸老虎啊，现在我们一直在上升啊，美国要靠我们。
习近平真以为是啊，他真的以为是。所以说不是习近平他不怕，是他蠢，他真的不知道害怕。所以我讲，有人家讲嘛，傻瓜力量大，我傻乎乎的什么都不怕啊，他以为他最强，就是这样，夜郎自大。对，夜郎自大，他真的不知道外面天有多大。另外，我再讲一下哈，这一次的这个案例侦测的气球，大家不要认为说中国真的是傻乎乎的把这个气球放进去。气球的侦测跟一般飞行器的侦测有一个最大的不同点，它不好侦测，看起来很大，可在雷达上没有哦，这样哦。对，气球在雷达上它没有，它那么大，27米，没有，看不到。台公车大，没有。对，在雷达上它没有，因为它的飞行的状态跟飞行器不一样。哦，飞行器的状态它有一个飞行的快速移动，是不是？对，那个气球它不动啊。那就于雷达讲，不动久了之后，它不会认为那是一个飞行器，它是一颗气球，而且气球看起来很大，其实它实际上的点非常的小，非常的小，所以雷达上几乎会忽略它。会忘了它的存在，所以中国就是利用这种2次大战的旧科技，然后把里面的侦测方式来提升，然后让一般的雷达你无法精准的判断到它是个什么，你可能以为它是一个，还真的以为它是个气象气球，所以就会忽略它。当你忽略它的时候，到你眼前的时候，它这次是被人看到了，是被观测的人员看到，是被百蒙大拿的百姓看到了，才发现哇，这么大个月亮居然飞到我家来，怎么不知道？那这个美国空军来讲，那是个小点啊，我们的预判里面来，它应该是一个空飘的小气球，不至于会这么大。所以说气球好处就在于它可以隐藏它的雷达上的目标，然后它侦测的方式，因为它滞空时间久，停在空中可以到100天呢，它也停在空中100天，甚至可以居空没有风了，它不动，所以它真的把你看光光。对，它就把你看光光，抓需要的事情全部抓光，而且它的这个移动是垂直升降，那垂直升降在雷达上显现不出来，你没有平行移动嘛，所以它就是垂直升降，在雷达上它是不动的，真的隐秘哦，很隐秘。所以我说中国这一次的这个气球真的是因为美国这个事件让全世界注意到这件事。对，原来在全世界的各大洲都有中国的所以美国把它打下来，真的是把它曝光，全球曝光，让它曝光，让加拿大知道，让各州的防卫武器知道。你不要看那个小点不动你要派人去侦查，派人去接近。另外，为什么拖这么多天？很多人说拜登太软弱其实不是，他要透过各种侦查知道你这个气球下面所吊挂的装备是什么。如果是生化呢？如果是生化武器，你吊到老百姓，那不就是麻烦了？对，所以他必须要做远距离的这个所谓的侦查，还有研析，知道它里面纯粹是观测或是踪迹或者是发报。你把它打下来之后，那有价值。如果是生化武器，你还真不能动它。它掉下来之后，它的病毒或者它的生化的这些药剂蔓延，那是影响的灾难可大了。所以真的等到大家离开领土到外海之后，再把它击落。对，所以说一个决策者他要击落一个这么巨大的飞行物品，他不是像我们看爽看热闹。他要决策所顾虑的那个环节太广了，击落也要看时机跟地点。对，击落不难，击落很简单，落下来之后才是问题。落在海上，落在地面，落在不同的地方，它要有不同的成分去分析。它是经过了分析说这里面没有生化武器，它才打下来。因为中国是个什么样的国家？中国里面会载什么不知道它会载什么玩意儿不知道。所以说拜登经过了分析，但是呢，被骂也是应该的啦。因为这么大的国家，居然这个大气球到现在才公布于世，让全世界在这中国的间谍气球上，受到了监视。我们被看了多少啊？日本被看了多少？全世界被看了多少？因为这一次的击落，让全世界觉醒了。这个气球如果到你家上空，没有什么好讲了，空军就是击落。这也是拜登这个执政的一个包袱啦，没办法，你就是要被人家批评，被人家骂。那当然在击落的这个过程当中，需要考量非常多。那我们就来看看中国方面除了外交要去跟美国做严正交涉之外，他们的军方怎么讲呢？他也是说美国这个明显过度反应中方还有严正抗议。再来，他们外交体系竟然汪文斌说中美从来没有宣布过什么访问了美国发布有关消息是美方自己的事情。问题是汪文斌自己曾经说过，中方欢迎布林肯国务卿访华，怎么会这样子呢？郭董，我们看到习近平不只是颜面尽失，而且进退失据。这些话就是穿帮了。如果真的是民用的气象作用的话，应该是由气象单位出来发布新闻来解释嘛，怎么会由军方在那里解释？这些问题就大了这个是美国从911事件以后再一次被金门大轰，虽然它是个气球这个气球现在残骸现在 FBI 已经带走了，
要去解析到底有什么东西。我们现在事先讲的都没有用，因为它解析出来到底是什么会公布给大家知道嘛。因为美国现在国会正在要等拜登的国情咨文报告，那时候解析出来，如果不一样的话，那你中国不是又自打耳光了吗？自己打脸了吗？可是这个事情啊，打下来以后，它的政治的争议会比金氏还强烈。因为2件事情证明，第一件事情，习近平控制不了解放军，为什么呢？因为最近这个疫情染疫，听说解放军的高级将领染疫死亡了很多，但是密不发丧，不敢公布，都不敢讲啊。解放军里面人心惶惶，但是不敢讲。第二件事情，习近平第3任一上任以后，提拔了现任的东部战区的指挥官，短短几年内从中将提升到上将，负责东部地区战区，就是台海整个战区就是他了，军演就是他负责指挥的。但其他的将领当然也不满啊，一直没办法升官的人，这个怎么比我晚的人已经升到东部战区指挥官了？对，国人是黑个冲康。所以我刚才讲，习近平控制不了解放军，可以从这颗气球看出很多迹象嘛。你现在单单处罚一个气象局长，这个事情就结束了吗？不见得，不简单呐。可是中央，你刚刚问了一个问题，如果他会来台湾的话，台湾把它打下来会怎么样？不得了，一定比美国还糟糕了。在国共唱和之下，我们的某政党会比打到别人的国家的更严重了。所以这个问题拜登已经被共和党的国会议员骂臭头了，你知道？拜登也生气了，他说我2月1号已经下令击落了，可是不是总统说下令击落就马上24小时就击落他，还要看他的地点，人家军方还要研判嘛，评估怎么打？对，然后出动3架 F-22，2架围绕在那飞，1架是射飞弹，人家已经是这么精密，我们大炮打下来，然后就把它大炮打下来，不可能嘛？我们也可能会花很多时间来评估到底要怎么处理。我们这边在讲，一定是炮口对内啊，对啊，千错万错，弄台湾的错。对，人家美国去打中国的一个气球，我们这边的已经跟人家唱和到这种地步。那如果是台湾，你把它打我们上空的一个气球，中国气球的话，会发生什么后果？那罪该万死。那已经议论是整个华人大家已经吵得一顿。所以我说国情不一样，问题不一样。美国他们最重要在9.11以后成立了一个叫国土安全部。为什么到美国去要有指纹，要验指纹，要有各种复杂的，什么鞋子也要脱下来的？因为就是他们9.11发生的嘛。所以美国人民几亿人民都认为这是应该的。国家安全最重要，国土最重要，所以人家可以这样子打下来。他们民意支持啦，你那个不打下来不行的。不行的，那就铁门打好了，已经是这人家敌对国。上次那个宾拉登是借用劫取民航机去撞世贸大楼，这一次是敌对国家直接飘到你这里去，不管他要干什么用了。那你的空防不等于不设防的吗？所以拜登被修理，我相信也是应该的，因为现在他们正在紧锣密鼓，要大选要到了。2党民主共和2党开始在那较劲的时候，你中国突然跑一个气球在这里，那人家也要看政治反应啊，你拜登怎么处理啊？如果你处理不当，那好了，大选的时候一定被骂翻。2024也马被人对，所以我说这个政治的争议会比军事大，因为到现在你看不出，印太地区这么多美国在这里部署。你的气球不在印太地区侦察，你跑去美国本土侦察，你不是也很奇怪吗？所以我说，如果讲说习近平真的有办法控制解放军的话，这颗气球是应该习近平知道的。显然现在我们看起来，习近平好像也不知道啊，好像不知道啊，不是。所以我刚刚讲说，为什么他们讲话穿帮？如果真的纯粹是民用的，然后纯粹是做气象的这个侦测了解的话，那你应该不是一个军方单位出来解释，因为看起来他们的这个回应有点进退失据，有点混乱了。没有错自打脸了。所以他内部到底中国共产党内部到底发生什么样的变局，大家来观测。所以美国除了在争议这个美国的媒体也是跟台湾一样，也是炒热闹，非常喜欢这样子，连续播了多久时间的。可是他们一直都没有觉得很奇怪，他们情治单位居然没有中国内部现在到底发生什么事情。这个报告应该跟总统报告了，不是只有一个气球啊！现在中共里面发生什么问题？布林肯要去，为什么突然喊他？除了这个气球以外，
中国内部是不是有反对势力？